皮皮虾，带你去找个男女朋友。嘿，这时候的皮皮虾特别特别的肥，个个都是带膏，你自己看。哎呀，这肥度，这全是它的膏啊！再想再来一个。如果你也喜欢吃带膏的皮皮虾，等一下下面小黄吃皮皮虾，一盒是一斤的，个个都是带膏的皮皮虾，回家做椒盐皮皮虾，老香了。你看看，个个都带膏。咱家这一盒呀，是一斤，一斤啊，大概10来个，个个都是大个头的。回家做个椒盐皮皮虾，特别好吃，喜欢的来上一单吧。